台北市一名男子酒驾被抓，他的酒测值高达0.53毫克，而且此事还波及到自己的女朋友，因为他所开的车辆呢就是同居女友的，依照规定要吊扣车牌2年。女友向法院提告喊冤，主张男友是惯犯，之前就有2次酒驾前科。事发当天，他是在夜店，还把车钥匙特地藏在背包里面，没有想到还是被男朋友找到，把车子偷偷开走，主张自己不知情，希望撤销罚单。不过法院认为，明明知道同居人有不良的记录，就应该要对自己的车辆尽到监督管理之责，车主也有过失，所以判决败诉。我要拿哦，不用，我帮你拿。没气啊，没有气哦，完全没有空气哦，我这边看得出来。吹酒测气明明不陌生，却装傻，因为真实数字是残酷的。你的酒精数值浓度已经超标超过一倍，公共危险罪很多哈。0.25以上就移送法办，你的数值是0.53。这名许姓男子不但遭移送法办，还祸害女友。许姓男子酒驾行经市民大道四段时遭到拦截，车辆的牌照必须要吊扣2年，但车主是他同居女朋友，女朋友就觉得很冤枉，因为他声称已经把钥匙藏在一个没有使用的背包里，但没有想到呢，男朋友还是把钥匙找出来偷开出门。酒驾男是累犯，去年8月是第3次，酒测值0.53，判5个月。2016和2014年就被抓过，判刑一次比一次重，还是没学到教训。最后这次导致女朋友的车必须拔牌，吊扣2年。女友气炸，跟法院诉苦，为此分手，把男友赶出家门。因为车没了，严重影响她接送妈妈看病。但不论打亲情牌，或讲了一个男友偷开车管不到的故事，法官都不买单。不要说因为她男朋友有酒驾过2次，就算是一般的人，如果我说啊，现在我要避免我的朋友或跟我同居的家属会偷我的车去酒驾，那我可能比较妥善的做法是钥匙就是随身，或者是真的就是锁起来。那如果在这种情况之下被男朋友去做这个破坏门锁啊，或什么方式去闯入得到，那你跟法官说我有善尽保护了，只是他破坏了我的保护措施，这个我觉得是可以被接受。法院驳回理由，既然车主知道同居人有酒驾黑历史，更应该有效防范，罚吊牌2年，看来只能吞下去。不过根据了解，骂跑男友的女子已经另外买新车代步。记者刘松林，无上线台报道。